心愿就是自己靠劳力赚钱，然后等到有积蓄了，去大陆北京一趟，跟那个部长跟局长他们的家属致个歉。眼眶带泪，哽咽着说着故事。这个不起眼的葱油饼阿姨，就是20年前轰动两岸谍报战刘连坤台谍案的前线人孙佩霞。这场两岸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谍战里面，最重要的关键角色就是负责吸收刘连坤邵正宗的台湾特工张志鹏。他以台商为掩饰到中国开工厂，姚家珍担任公司会计，两人皆为军事情报局特工。而孙佩霞正是当年跟着张志鹏来往两岸穿梭谍报圈的女友兼秘书。每个月我的生活费是15000，姚家珍是拿到香港给张先生，我如果人在香港，张先生会交给我，我如果在台湾，张先生就会汇到台湾来给我。刘连坤出事后，他隐姓埋名躲在公馆卖葱油饼，等到张志鹏回到台湾，两人继续同居生活。直到2年前张志鹏过世，毕生的情仇也化为尘土。可是孙佩霞的心里还没有。在张志鹏过世后，军情局的月俸也停了。如今孙佩霞口口声声要讨回自己的损失。我可以说我从云端掉到地下，之前我在大陆做生意，我没有经手收过国家一毛钱给我，完全是我们民间，我们自己拿钱出来在香港设公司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利用我完以后，就当作好像破鞋丢掉了。所以后来军方讲说，张先，我们照顾你花了1-2千万，张先会讲，对不起，你那个是我在大陆厂跟香港的损失的利息钱，他说我不领这个情，因为这种让人家的反感嘛。因为我们是真金白银在香港做生意，在大陆设厂啊。那我的调试期很够，我很能够忍，我就是忍看你姚小姐，你什么时候你的良心发现跟我见面？你姚家这样跟我说清楚讲明白，你当初隐瞒我的事实在哪里？你后面做的造成我上海南山厂的营收我没有办法拿，虽然你前面1年有给我，可是你后面的没给我。如果你没有参加工作的话，那是因为以前你跟张先生做的话，那我可以认。可是因为你在你参加了经营局吸收你以后，你来跟我要这个经营权，那你并没有给我们任何好处啊。现在以前的同一情分上面，我转让这个权分给你了，那我觉得很寒心。我当初这么帮你们，虽然我没有参与国家的工作，可是我帮你这样子把你的先生的诉求请张先生帮他转告军方，然后安排他先生能够去大陆探亲，费用由国家出。姚家珍，你如果真的你觉得你对得起我们的话，你跟我们联络一下。